与其弟弟刚刚回归奔跑吧，却在一场泥浆战和 Baby 打出一阵仇。最新一期奔跑吧，好久不见的宋雨琦终于回归第九季，没想到刚回来就传出和前辈 Angelababy 闹不和，原因竟是这一幕。扛住了，扛住了，救命啊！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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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？抓着头两把，觉得我不想卸妆，现在不卸已经不可以了。我要把你的睫毛打掉来吧。扛起沙包，恶狠狠地直冲 Baby 面前砸下去。镜头拍出 Angelababy 一秒变脸，气到双眼喷杀气。不止如此，游戏攻守交换时，宋雨琦不仅举起手来挡沙包，还一次朝 Angelababy 吐口水。画面一出，不少网友直呼他没家教，不遵守游戏规则。面对元老级的 Angelababy 也没礼貌，玩游戏玩到火力全开，丝毫不留情面，惹来非议。难道录节目真的录到友情破裂吗？支持宋雨琦的粉丝说，玩游戏就要真实点，这一切没什么不对，只是游戏环节大动干戈，有没有必要？双方粉丝纷纷跳出来隔空互打口水战，替自己的偶像护航，甚至要求节目组 Baby 雨琦二选一。哎，是谁？嗨，你什么情况？哎，你吃饭呀？我先直个播了 ，Come on。你裤子都没换、啊、哎呀太累了，我还想让你下去吃饭去了。对啊，你看这是谁？嗨、Hello 我在认真的介绍我的专辑。专辑我会。哎，他今天突然一下走着走，突然唱我的歌。We don't need money， 但是这是 We need money， 不是 We don't need money。We need money。嗨，可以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可以看评论。不过就在节目播出后两天，5月30号，宋雨琦在微博开直播，说到一半，网友惊见 Angelababy 惊喜现身，两人有说有笑，姐妹情谊毫无裂痕，疑似是要破除不和谣言，替粉丝口水战拍板叫停。事实上，宋雨琦和 Angelababy 不是第一次传不和。Beautiful girls all over the world I could be chasing But my time would be wasted They got nothing on you, baby Nothing on you, baby Ooh. Yeah And that's just how we do it Wow 欢迎这个拥抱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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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这戒指不错啊，这个啊！欢迎！雨琦应该是年纪最小的，对，同年，但是生日要小，同年是哪一年？哪一年？99年，99年，对对对。你知道吗？你们两个加起来还没有李晨大，音乐吗？2019年成为《奔跑吧》第七季固定班底。因为长相甜美可爱，个性却是大辣辣的女汉子，这种反差萌和不做作的性格，让宋雨琦的人气急速飙升。玩起游戏变成拼命三娘，卖力程度不亚于其他男嘉宾。刚加入团队就迅速和成员们打成一片，也让哥哥姐姐称呼他是雨琦弟弟。只是会不会就是因为太受欢迎，让待了九季的团宠女神 Angelababy 专宠地位备受威胁？其实先前 Angelababy 就曾因为宣传告假，当其固定女 MC 转由迪丽热巴代班。Angelababy 回归节目后，迪丽热巴以档期冲突为由退出节目。当时就有风声指出，是 Baby 回归导致热巴就得走。尽管有成员们不断出面帮忙澄清，但网不见王的疑云还是被众多网友议论纷纷。哎，第三个兵马俑，你站一排。再加上我。你这都站一排。来来来。这次奔跑吧长时间同时出现两位女主持人，从综艺感、游戏能力到镜头数量，
都不免被拿出来放大解释。网络上宋雨琦想取代 Angelababy 上位的传闻也闹得沸沸扬扬。5月27号，宋雨琦晒出《奔跑吧》成员跳舞片段，不擅长舞蹈的沙溢、李晨和 Baby 也都力挺雨琦弟弟而大秀舞技。究竟团队间是真感情，还是暗地里互撕有心结，又或是一切只是为了挽救每况愈下的收视率？各种说法、阴谋论，至始至终没有停过。